天安门广场多少地，长安大街上东西清风徐来，醉人爽，东方微微落晨曦。溪水桥前人如潮，有男有女有老有少，四面八方聚在一起。他们专程到此看灯国旗。不多时，府门内传来了脚步响，众人翘首目光，纷纷向北移。但只见长旗员频频头前走，护旗的舞女站得真神气。精神抖擞仪仗队，他们堂堂仪表队列旗，他们摆手旗，抬脚旗，坐坐旗，不爬旗，天宽各头一张旗，就连着神态表情都冲着他们旗。他们迈步走过了金水桥，广场上万众瞩目肃然立，四周围人群稠密无声息。不多时，就听见指挥一声喊，敬礼。嚯，这声音透着洪亮又清晰，乐队指挥的升旗手动作协调那么统一。侧耳听，国歌庄严多雄壮，举目望，国旗徐徐在升起。就在这国旗升起的一刹那，多少人心潮澎湃，泪水滴，思绪飞腾生壮志，时光飞速忆往昔。曾记得21年的7月1，共产党高举起马列主义的热线旗，瞧瞧南湖一条蓝绿绿的春雷惊天地，90多年的血与火，90多年的风和雨，这红旗巾帼一节不褪色。这红旗满着污泥浊水来荡涤，没有共产党就没有新中国，没有毛主席，哪来的今天这面旗？目送着国旗往上升，联想到21年的8月1，周恩来、朱德、贺龙、叶挺、陈毅、刘伯承领导的震惊中外的南昌起义，打响了武装斗志的第一枪。南昌城头飘红旗，飘红旗，举红旗，横扫千军如卷旗。红军北上放敌寇，长征20000里，八里雪山过草地，红旗在前古志气，真好像地球上面的红飘带，人类历史也算你。从台北到北京，长征试驾多种机，您再看眼前的这面旗，来的多么不容易。五颗金星谁来就是谁，用鲜血染红了旗。峨山乌云密，山城险恶雾迷离，杀人的魔夫扎着洞，革命先辈深入狱，铁窗之内有曙光，乡野和战友们满怀深情的绣红旗。线儿长，针儿密，含着眼泪绣红旗，热泪随着针线走，终于绣出了一片新天地。新天地，新奇迹。1949年的10月1，伟大中华人民共和国宣告成立，咱们中华人民从此站起来了，站起来了，站起来啊！毛主席在天安门上亲自升起了这面旗，这面旗人民的旗，这面旗革命的旗，这面旗战斗的旗，这面旗是民族团结胜利的旗。我今天看到了这面旗，又想到香港和澳门，也回到了祖国的怀抱里。百年的国耻被崛起，咱中国再也不被人欺。看今天改革开放别错过，经济腾飞创奇迹，敢想敢做中国梦，继续长征志不移。对，继续长征志不移。看国旗升到了旗杆顶，气象庄严显威仪，红旗飘，月升起。
蓝天白云衬红旗，蓝天高白云低，红旗就在云中立，白云绕旗高绕美，旗映蓝天似云霓，看东方一轮红日喷薄出，广场上霞光万道披彩衣，霞光上披彩衣，伟大祖国多壮丽，五星红旗迎风飘，我们永远高举这面旗。